很多女性因为家庭因素被迫离开职场，想二度就业，却因为年龄处处受限。长期存在的性别刻板印象，受到高龄化和少子化的冲击，造成劳动市场失衡。根据麦肯锡全球研究所公布的报告显示，未来经济成长最大的助力将是来自增加女性劳动力的国家。让每个企业去检查一下，我们这个职场哦，我们的工作环境是不是对女性有比较不利？我们是把那些不利的因素消掉哦，让这个女性同胞可以更愿意留在这个职场。那实际上这也间接可以维持整个台湾 GDP 发展的一个动力。要让女性朋友愿意留在职场，首要工作就是要先消除性别歧视。台北市根据联合国发布的永续发展目标，订定职场性别平等指标，包括薪资待遇、组织决策和工作与家庭平衡等七大项，从公部门到民间企业一起推动。能够把一些刻板印象跟一些比较要与时俱进的观念呢引导进来，所以市府在公部门部分呢，其实在性别主流化的议题上推动很久，那也因为这样的一个经验，我们有信心呢把性别主流化慢慢推演到企业的职场，就是从公部门引导到民间去。北市府每半年会对推动性平企业进行评核，通过认证的公司将来在拓展业务上都有加分作用。尽管从民国91年就通过性别工作平等法，但性别歧视依旧存在。市府希望协助企业调整，营造友善的职场环境。开播到台北数位新闻邱世明采访报道。